想找一条路下去都很难，这里。哎呀，河在下面去。这有几个橙子，不知道好吃呀，尝一个。好不好吃？看样子有点酸哦。好了呀。甜了。甜了。好甜。好吃。好吃，拿几个。这个倒不管你了，这是黑的不好看一点吧。哎呀，这蚂蚁咬人了。哇。拿几个，拿几个，去钓鱼。哇，这个路难走哦。哎呦，这个路真的难走。终于走到有点好的路点。哇，有水的鸭鹅在这里，跑这么远的来钓鱼，一定要钓到鱼，多点鱼才行呢。这个地方是应该是个好钓位，应该有大鱼的。好嘞，大鱼上来，拿了三只杆，今天现在就慢慢等待大鱼上钩了。上货了，上货，你看，哇，仿古鱼，这个地方可以不？哎，一下杆就中了，仿古鱼，仿古鱼，这条不算很大啊，不算大，还可以，哎呀，能钓到就是可以。是啊，找了这么久了才有一个好钓位的，对啊，这个有那个叉叉呢，这里有啊，里面有个叉叉，有，我要不这袋子。你在这里，在袋子里，在这里。搞不出来啊？是啊，吃的太深了，你看。对，搞出来了。还可以。是吧？不是，是水皮的东西。这上货了，老头。这长比较大哦。什么鱼？大。什么鱼？你看。哇，快底了还是怎么样？没有快底吧？哎，也是仿古鱼。哎，挂到这条，哎呀，这条去了没有吧？对。那这条它也要过来啊，过不来呀、啊！你看，过来拿这根杆，这底下肯定有个树兜。挖爆这个。拿不断吧？哎呦，鱼也跑了，没有吧？你把那个拉断了，没在这里呀、啊？挂这里呀、啊？啊，那怎么挂的？是啊，断的是，应该是那个钓钩的。哇，我靠，那能搞到鱼算可以啊？是啊。它缠变这样子去了，你看啊，把这里缠到白哦，缠到线里去了。是啊，是这条鱼竿钓钓是哪条的？是这条？是刚才的，第一根的，是这个。把扳断了，缠到这样子去了。哎呀，老罗，这地方太挂底了，我们到下面去吧。
半个地方。啊，半个地方，下面应该还那种沙滩一点的，还要挂底了。你看小梁，这个地方好不好？这个地方好啊。这个地方应该没沟底吧？上面的，那个。那个用勾上来就用刀砍一下可以了。可以啊，我看进得去没有？太深了吧？不知道哦，试一下。我砍一下你。很深，别进去。深了。大鱼都上来。换这个新位置，可能要搞大鱼上来。这个地方应该没有。深了，这地方你看。肯定深啊。你看，那个深也变了，越深的地方就越有大货。哎，上货了，小梁。上货了，快快快，这条。别急别急，我的骑的，忍不住了啊，上货了。不是不是不是。不是啊。不是，没动静，放这里算了。我有上货这么快。什么货？哎呀呀呀！哇，这条黄骨鱼可以哦。这条大吧？哇，这个就爽了，像这种大的。这个大黄骨鱼、可以哦，可以哦，这个。这可以啊。你看你那修那个鱼竿都还没搞好，这里就上鱼了。还下一根竿呢。哎，快点快点。这种鱼的。这个位置可以，这个位置。啊。先放呢那个球眼进去，要上货了，这个大应该是上货了。哎，又是黄骨鱼啊、哦、你看可以哦。哎，还可以啊，你看头这么大的黄骨鱼。嗯，今天，哎呀，哇，今天专钓黄骨鱼了啊。哎，你看有什么声音？它叫了，疼了不叫啊？哇，两个钩都钩到！哇，吃进去这么深！好取没有？啊，没看到那钩啊。出来可以，可以，这个位置，你看，有好多鱼啊，下面。哎，上货上货上！又是黄骨鱼吧？应该是的。这里只有黄骨鱼，哎呦，有点凶哦！打太多了，这不懂的，这啥鱼呀？哎，哇，这个大黄骨鱼啊！你看，这个大哦，大一条。哇，这么大一条！你看，这个都漂亮了。这个有半斤喽，这个、这条。这条比较大了。这样可以啊。是啊。抓着一点点，哎呦，看，这鱼漂亮。哇，这个啊，这条大，这条大。是啊。拿起来看看，多少？有。有几条啦？哇，哎，可以比较多啊，真多鱼咯，有了，真多鱼有了，多搞点，是啊，哎呀，也来了个大半天了，老罗，肚子也饿了，都贪了，哎呀，真的收获，还算可以吧，
一斤多鱼。一斤多鱼。嗯。也够吃了就完了。够吃一餐。去买了10块钱豆腐来搞个汤。是啊。就这条比较大一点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喜欢我们视频的点击加关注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